此剑是何人炼制的？夏泽雷有些激动地抓住秦逸晨的手臂，而后仿若是察觉到自己的失态，他才是有些不好意思地松开手，但是还是有些迫不及待地问道。秦逸晨并没有见外，他也能理解夏泽雷如此激动的原因。当即在夏泽雷惊愕的目光中，他伸手指了指自己。你炼制出来的？夏泽雷有些惊愕，这个家伙最年轻的武王还能治疗好自己王妃的病，怎么好像什么他都懂一样啊？王爷可知晓这是什么炼制而成的？秦逸晨带着一抹笑意问道。这武器重量与金刚差不多，但是锋利程度却远超金刚锻造的武器。说实话，这东西我真没见过。夏泽雷皱了皱眉头，沉吟少许，最后摇了摇头说道，饶是以他的见识，在知晓的兵器炼制材料中他一点印象都没有。玄云矿石？秦逸晨微微一笑。玄云矿石？那东西怎么可能炼制兵器？夏泽雷不假思索的便是摇头说道，而后他仿若是想到了什么一般，身形猛地呆滞了下来，好像这个少年是做了太多他认为不可能的事情啊。而仿若早就猜测到了夏泽雷会有此反应，秦逸晨直接是从戒指中取出一块玄云矿石，而后拿出一瓶药剂对着玄云矿石上倒去。夏泽雷看得目瞪口呆，那坚硬无比的玄云矿石竟然在一瓶不起眼的药剂下软化了。前后不过数分钟的时间，一柄与夏泽雷手中长剑无二的玄云长剑再度出现在了他的身前。望着现场炼制出来的长剑，夏泽雷彻底的呆滞了下来。夏子玲也没有嘲笑他的失态，毕竟他第一次看到时反应也不比夏泽雷好到哪儿去。太不可思议了！久久夏泽雷才是回过神来，他嘴中一个劲儿的嘟囔着，若不是亲眼所见，他怎么都不会相信玄云矿石能够溶解。玄云矿石？玄云矿石？对了，前几日听王兄他说要将玄云郡都赏赐给哪个小家伙，我们是不是要去抢过来？夏泽雷低喃几声，旋即猛地一拍手说道，王叔，玄云郡都这是赏赐给了我。这个时候夏子玲开口说道。哦，听到夏子玲的话语，夏泽雷才是放下心来，同时他看向秦逸晨的目光也是充满了不可思议。这个家伙看来他是早就有办法溶解玄云矿石了，这不连玄云郡都已经拿到手了。如果玄云矿石的武器能够大批量的给军队配备的话，那我们目光公国的军队将所向披靡。先生，这个配方若是上交给公国的话。夏泽雷有些兴奋地盘算着。王爷，这东西我暂时没打算上交给公国。秦逸晨打断了夏泽雷的话语说道，如果七公主当上储君的话，那这药剂的配方我自然会无条件的交给你们。夏泽雷点了点头，也没有去强求什么，显然也是懂秦逸晨话语中的意思。王爷放心，我会尽力多炼制一些兵器出来，争取在一年时间内将王爷所剩的三成军队全部换上玄云武器。秦逸晨对夏泽雷拱了拱手说道。听到秦逸晨这般说，夏泽雷心中才是松了一口气，只要他麾下的军队装备起来，那其他那些军队见到了还不眼红得来投奔吗？而后夏子玲也是安排人手秘密地从玄云郡都运来了一批玄云矿石。不过因为人多眼杂，他很聪明地没有将玄云矿石拉入城中，而是在暮光之城外的一个隐秘之处建筑了一个工厂。秦逸晨一有时间也是到那工厂去炼制玄云矿石武器，他获得鲁班传承也是可以在这种锻炼武器中熟悉不少炼器方面的东西。不过秦逸晨几次外出虽然很隐秘，却还是被有心之人发现了。这一天秦逸晨与往常一般，乘坐着一辆并不是很华丽的马车从丹会中离开，对着暮光之城外的那个工厂行去。而在刚离开暮光之城不过数里之远时，在马车中静修的秦逸晨陡然有着一种毛骨悚然的感觉。在这一瞬他没有半点犹豫，一掌将马车上方的车顶拍碎，身形冲天而起。而就在秦逸晨身形刚一掠起的刹那，一道尖锐的破风之声陡然响起，一柄寒芒闪烁的利剑犹如黑暗中的毒蛇一般爆射而出，以一个刁钻的角度直指秦逸晨的背心要害。这突如其来的袭击让得秦逸晨面色微微一变，但是这个时候想要躲开已经来不及了。
在这危急关头，秦逸晨却没有惊慌失措，随着他意念一动，一道精神力波动顺着精神力肢体的控制暴涌而出。那柄如同毒蛇一般的长剑诡异地停在了秦逸晨背后不足半寸之处，仿若是凝固在了空间中，在那锋利的剑尖上隐约地闪烁着一种碧绿的颜色。显然这柄长剑是被涂上了剧毒，若是被刺中的话，恐怕当场就会失去战斗力。谁？秦逸晨怒喝一声，身形一动，飞退数十丈。还不待他回过头看清出手之人，从他的侧方又是有着两道恐怖的真元劈链轰击了过来，那种波动赫然是出自武王强者之手。秦逸晨面色凝重，强横的真元也是从其身躯中暴涌而出，旋即他一拳轰在了其中一道真元劈链上，身形也是借助那股后坐力往后飞退。刷刷，在秦逸晨身形暴退时，两道身影如同复古之躯一般从后面对着他飞掠而来。是你，李明。此时秦逸晨也是看清了出手偷袭自己之人，那个手持长剑的赫然是当日在暮光之塔下公然对他出手的厉家长老李明，而在李明身旁同样是一个身穿厉家服饰的老者。更让秦逸晨有些头疼的是，这个老者的气息竟然比起厉明还要强上一丝。哼，秦逸晨，真不愧是让我们厉家都要特别关注的人呢，刚才那一击都让你躲过去了。厉明身形停顿在半空中，长剑遥指秦逸晨，眼中寒芒闪烁。哼，厉家的人真不要脸呀，对付我这么一个小辈竟然还用偷袭的手段，还派出两个长老，这若是传了出去，恐怕厉家会为了保全自己而舍弃掉你们二人吧。秦逸晨冷笑道。放心吧，这事儿啊传不出去。在黎明身旁的老者轻笑一声，声音陡然一沉。因为今日你必死无疑。就凭你们两个恐怕还没这个资格。秦逸晨眼神漠然地望着这两个老者，心中不敢有丝毫的大意。好了，别跟他废话了，先拿下他。听到秦逸晨挑衅的话语，那个老者不仅没有动怒，反而是对着厉明大喝了一声，身形如同一只鹰隼一般对着秦逸晨飞掠而去。厉明也是虚空一踏，强横的真元波动陡然自他体内暴涌而出，而后一拳陡然轰出，夹杂着恐怖的劲风直接是轰向秦逸晨的脑袋。两人一出手便是没有半点保留，显然他们是想以最快的速度将秦逸晨击毙，毕竟这里距离暮光之城并没多远，若是太久的话难免会引来别的武王强者。泛着恐怖劲风的拳头在秦逸晨的眼瞳之中急速放大着，下一瞬他的手臂陡然一抬，五指一探便是抓住了后者的拳头，而后他的手臂一缩，将那股劲力给卸去，同时一扯，后者的身形也是被扯得向前倾斜了下来。在厉明身躯前倾的瞬间，秦逸晨眼中也是有着一抹狰狞之色闪动，另外一只手掌化为了锋利的手刀，狠狠地对着后者的脖梗劈了过去。这等手段也是丝毫不心慈手软，相当狠辣。面对这一击，厉明一咬牙，身形一偏，一拳轰出。